挑战100种百姓餐桌上的常见食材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你知道吗？橙子这颗看似普通的水果，藏着一整套中医智慧。有人吃了它，润肺止咳，通便美容；也有人吃完，反而拉肚子，手脚冰凉，越吃越累。为什么同样是橙子，差别这么大？答案就藏在2个字：体质。今天我们就把这颗橙子放到中医的透镜下，细细剖析它的性格和脾气，然后告诉你，你的身体适不适合它，该怎么吃它，才能真正吃成药，不是吃成病。我们从一个问题开始，你早上起来是先喝温水，还是冰橙汁？很多人觉得喝一杯橙汁能补充维生素 C， 提神醒脑。但你有没有注意，有的人喝完觉得很清爽，有的人喝完反而胃不舒服，跑厕所。其实这就是中医所说的寒热不调。本草纲目记载，橙子性凉，味甘酸，入肺胃2经，有润肺、生津、止渴、开胃、化痰之功。听起来是不是特别有用？但性凉这2个字才是重点。性凉的东西适合体内有热的人。你火气旺，口干舌燥，痘痘多，便秘重，它帮你清热降火。但你如果本来就是手脚冰冷，容易腹泻，怕冷不爱动，那它反而会伤你的阳气，让你更虚更冷。这就好比一件衣服，你在夏天穿短袖是凉快，可你冬天穿短袖是要感冒的。吃橙子得看体质。那我们先来看看几种常见体质，分别怎么吃橙子才最合适。第一类，脾胃虚寒型，手脚冰，怕冷，饭后腹胀，容易拉肚子。这种人生吃橙子，喝冰橙汁，等于在胃上浇冷水。推荐你喝一款姜橙暖饮。做法很简单，橙子2颗，去皮去籽，切块；生姜3片，拍碎，加水500毫升，文火煮10分钟，加红糖适量。姜暖胃，糖补中，橙润肺又开胃。喝完胃暖，人也暖，寒气就散了。第二类，湿热体质，脸上爱长痘，口气重，舌苔黄腻，大便粘滞。橙子的凉性正好可以清热祛湿。推荐你橙皮荷叶水。橙皮3克，荷叶2克，水500毫升，煮沸再煮5分钟，每天喝2次，能清火祛湿，通便降脂。橙皮是理气化湿的宝，荷叶是清汁利水的姜，合起来是专治上火湿毒的利器。第三类，气虚体质，容易累、懒动、出汗多，说话有气无力。这种人本就阳气不足，橙子的凉性更让你气血如鼓。怎么办？吃，但不生吃。推荐你一款红枣姜橙茶。橙子切块，红枣4颗去核，生姜3片，一起煮，文火15分钟后加点红糖。红枣补中益气，生姜温脾散寒，橙子调和五脏，合起来就是个补气开胃养肺汤。第四类，气郁体质，容易烦躁，爱叹气，胸闷，睡不踏实。这种人是气在里面打结的疏肝理气。橙子带皮泡茶，加点花就是解郁茶。推荐你橙皮玫瑰茶。干橙皮2克，玫瑰花3朵，沸水泡，每天早晚1杯，能疏肝解郁，调经安神。橙皮入肝经，玫瑰理肝郁，香气疏通气机，心情自然顺畅。喜欢请点赞加关注。那有没有一种全家都能喝的食疗方？有的，推荐你百合温橙饮。橙子切片，百合10克，加水，小火煮20分钟，加冰糖，润肺养颜，滋阴安神，尤其适合秋冬换季，口干咽痛的时候。说了这么多，不妨我们来梳理一下橙子的药性，从5个方面讲。第一，它清热润肺，适合风热咳嗽、干咳咽痛。第二，它开胃化湿，适合食欲差、胃口差的人。第三，它行气导滞，适合大便干、肚子胀的人。第四，它润肠通便，对便秘有改善作用。第五，它调畅情志，适合压力大、情绪堵的人。但前提是要因人而异。同一颗橙子，对的人是良药，不对的人是寒水。特别提醒几个禁忌：空腹不吃，易伤胃气；不与牛奶同食，易腹泻、虚寒腹泻；月经期间、产后体虚。少吃生橙，胃寒者以主食或加温调配。橙子的皮也别丢，橙皮也叫陈皮，在中医里可是名药，理气健脾，化痰止咳，尤其适合脾胃不和、湿痰内阻的人。晒干后泡水或煮粥，效果非常好。橙络
也就是白色那层网状丝，被很多人剥掉，其实错了。它富含类黄酮，可以活血化瘀、通经络，预防心脑血管病。总之，橙子这东西，吃对了是补，吃错了是伤。不是说橙子不好，而是你吃它的方式对了吗？今天我们讲了这么多，想请你思考3个问题：你现在的体质偏寒还是偏热？你吃橙子是直接吃、榨汁喝，还是加姜炖煮？你有没有因为吃橙子出现过不适或舒服的体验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我来帮你定制专属的橙子养生方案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水果的中医吃法，比如山楂怎么化瘀，红枣怎么补气，苹果怎么健脾，记得关注我，我们下期继续聊。别小看了你的每一口，食物若用得对，就是你家厨房里的药柜。